么我们接着再往下说一下，是吧？那么这个嵌套关系大概是这样子的，是吧？如果给一个图片做链接的话啊，就是用 A 标签把图片包起来啊，这样子，图片该怎么插入还是怎么插入，是这样的。好，那么刚刚的话还有什么呢？没说的，就是说我们有时候做链接的时候怎么样？就是我们有时候不知道链接到哪里啊，我们大概的写个链接的样子放在这里啊，有时候不知道想链接哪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一个什么呢？用一个井号来代替啊，用一个井号来代替这个链接地址啊。那么这个井号它是链接到什么？链接到什么地方呢？它实际上是链接到本页的顶部啊，链接到页面的顶部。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这个地方再来一个链接，是吧？好，再来一个链接啊，A，然后 help 等于什么呢？假如说等于一个井号啊，这个井号的话是什么意思？就是它是什么呢？一个默认的写法啊。有时候我们想写一个默认的写法，暂时不想写链接地址，或者这个地址我们暂时不能确定，可能是上线之后，可能这个地址才能确定，是不是这样的？所以说，比如说这是一个这是一个链接啊，这是个缺省地址啊，缺省的链接啊，缺省的链接。好，那么这个缺省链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效果是什么样子的啊，它的效果。这个缺省链接的话，大概是这样子的，是吧？缺省链接在这里啊。好，那么点它的时候有什么效果呢？点了之后，那么我们的地址栏呢会多一个井号，看到没有啊？好，那么你说链接到页面顶部是什么意思呢？因为我们这个页面一开始它就是顶部，是这样的啊。那么你怎么链接到页面顶部呢？假如说这个链接地址在很底下的那面的时候，它怎么样？它可以跳到顶部啊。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啊。如果说这个地址的话在最底下啊，怎么让它最底下呢？我可以怎么样呢？可以用这个换行吧，换行把它放下去吧，是吧？放下去啊。好，我有很多个换行把它放下去啊，是不是可以把它放下去啊？啊，因为我的页面没多少内容，是吧？所以说我只能用这个啊。如果你的页面很长的话，就可以这样子，是吧？是不是这样的？好，这样子一个页面，我们来看一下，我再来刷新一下啊，再来刷新一下啊。刷完之后，这个上面没有了吗？是吧？那么实际上它跑下来了，看见没有？是在这里啊。啊，我用那个换行把它拿下来了，是不是这样的？啊，拿来之后，那么我点这个缺省的链接，点它之后，它是不是跑到顶部了？看到没有？它的默认就是链接到页面顶部啊，这个意思啊。好，点一下，是不是到顶部了？啊，好，这个的话就是说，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平时我们开发的时候，有时候怎么样？不想写什么呢？这个链接地址或者是地址暂时不能确定的时候，我们一般的什么呢？可以用一个井号来代替，明白没有？啊，可以用这个井号来代替这个缺省的链接地址。啊，好，这是关于这个 A 标签啊。好，A 标签的话，那么它的用法是不是太麻烦啊？大概就是这么多啊，大概就这么多。而且我们后面的话会经常用到的啊。这是关于这个 A 标签的这个用法啊，A 标签的用法。好，A 链接啊，A 链接。好，那么这个井号大家可以一会儿大家可以再试一下啊。好。好，那么的话，这个 A 链接的话是一个很重要的什么呢？很重要的一个标签，是吧？这个标签的功能很强大，是吧？可以从一个文档呢链接到另外一个文档啊。好，接下来的话我们再往下看吧。那么的话，这个链接的话是先说到这里啊。那么大概就这么多了，A 链接啊，A 链接啊，实际上它也不麻烦，主要是我们要记住这几个它的几个这个属性的用法啊，属性的用法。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是另外的常用的标签啊。另外常用的标签还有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什么列表标签啊，列表标签啊。好，列表标签，那么这个标签的话，我们在实际的开发中也经常用到的，就是说它可以做一些列表，是吧？做一些列表的形式啊。那么列表标签呢，它有什么呢？有什么？有序列表和无序列表啊，有序列表和无序列表啊。有序列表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它是有两种标签合在一起写的。比如说有序列表的话，是用什么 OL 和 LI 合在一起写，是吧？这么来写一个有序列表啊。
无序，还有一个无序列表是什么呢？它是用什么 ULLI 啊 ，UL 和 LI 来写的啊。好，那么的话，像这种无序列表一般做什么呢？做比如说做这个什么新闻列表，看到没有？那么一般是用这个什么呢？无序列表来写的啊，无序列表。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列表标签啊，好。好，那么这个列表标签大家看一下啊，列表标签啊，列表标签的话，那么首先的话我们可以先写一个什么呢，一个标题吧， H1 啊， H1 这个是比如说是有序列表啊，有序列表是不是这样的。好，有序列表的话接着来看一下有序列表是怎么一回事啊，它是什么呢，有什么呢，首先是什么，首先是 OL 是吧，OL 啊 ，OL， 然后是反斜杠 OL， 把它包起来，是不是这样的？然后里面再什么呢？再来 LI， 是不是这样的 ？LI 啊，好 ，LI， 好，比如说这个里面我可以写什么呢？比如说这里写一些，比如说我们前端的三大块是吧？前端三大块，比如说这是第一块是什么呢 ？HTML 是吧？然后的话。再来一个什么呢 ？LI 是吧？然后这个是 CSS 是吧 ？CSS 啊 ，CSS 好。第三块是吧 ？LI， 然后是这个什么呢 ？JavaScript 是吧 ？JavaScript 啊 ，SCRIPT 啊，好。这么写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效果啊，它的效果大概是这样子的啊。它的效果的话是什么呢，就是这样的是吧，它会自动的给什么呢，给这三个进行编号吧，一二三，是不是这样的，它是不是有序的是吧，有序的啊，这叫有序列表啊。有序列表的话，这种列表实际上的话我们在实际开发中用的不是太多啊，用的不是太多啊，我们会用到另外一个叫做无序列表啊，无序列表啊，这是关于有序列表啊。那么有序列表的话，刚刚我们写这个列表实际上我们有更快捷的写法啊，更快捷写法怎么写呢？那么我们刚刚是创建文件的时候用可以用感叹号啊，像类似于这种结构的话我们可以怎么写呢，比如说我们可以写成这样子是吧，比如说写什么呢，比如说是 OL 是吧，然后这个大于号啊 LI， 然后再乘以一个3啊，乘以一个3，这么写啊，这么写，写完之后然后按一个 Tab 键，这个结构是不是出来了，是不是这样的啊，这么写啊。那么一般的话我们可以用快捷键来写这种啊，然后把这几个结构放进去，是不是这样的，放进去啊，那么大概是这么写是吧，那么我们来把它的这个快捷键把它写上去啊。好，比如说这是 OL 是吧，然后这个是 OL， 然后是大于号 LI 啊，乘以一个3，是这样的，这么写是吧，按个 Tab 键就可以了。好，这个的话是关于这个啊有序列表啊，有序列表的话，那么实际开发中我们用的不是太多啊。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无序列表啊，无序列表的话就是它怎么样呢？它是用什么呢 ？UL 和 LI， 明白没有啊 ？UL 和 LI 啊，就是有一点不同啊，它是 OL， 它是 UL 啊 ，UL 和 LI 啊。好，我们来看一下 UL 和 LI 的话。那么它有什么？它一般用在哪里呢？一般是用在什么？这个新闻的列表，比如说这个新闻列表，看到没有？那么就用这个 ULLI 啊。好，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怎么写啊。比如说我写 UL 和 LI， 假如说我写三个列表一样的也可以用快捷键是吧， UL 是吧，然后是大于号 LI 是吧， LI 啊，然后假如说乘以一个三是吧，好，这样子是写了三个啊是吧，写三个都假如说这个是什么呢，新闻标题是吧，新闻标题一是不是这样的啊，新闻标题一啊，好，这个是新闻标题二是吧，好，这个是新闻标题三啊，好，这么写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啊，这个效果的话那么大概是这样子的，刷新一下是吧，那么大家看一下它是不是有三个点呢，是不是这样的啊，它是无序的啊，无序的就没有顺序的，好，这个点的话那么是它的什么，每一项上面都有一个点啊，好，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好像有一点问题，什么问题呢，我们的这个新闻标题一般是可以点的吧，是不是这样的，我们点一个标题是不是要跳到一个这个标题对应的这个新闻的详细内容啊，是吧，所以说这个新闻标题应该是什么样呢，还不对是吧，应该它可以点，可以点的话实际上就是说做了什么呢，实际上就是做了链接吧，是不是这样的，把这个标题每个标题做一个链接就可以点了吧，是不是这样的，好，怎么做链接呢，这在这个 LI 里面再用一个 A 标签把这个文字给包起来就可以做链接了，明白没有是吧，好，比如说这个 A 是吧，这个 A HERF 等于一个什么呢，等于一个什么呢，这个啊，好，那么这个什么呢，这个地址的话啊，这个地址到底链接到哪里呢，那么开始的时候我们一般是用默认的地址，用一个井号就行了啊，因为这个地址最终你们在开发系统的时候这个地址要配的，一开始这个地址是不确定的啊，要配了这个地址，所以说一开始我们可以直接用一个井号来代替啊，好，那么既然的话这三个都可以点，是不是我们三个是不是都需要什么来写这个 A 标签呢，是吧，好，那么的话那么这个结构的话我们还可以什么呢，也可以用快捷键来写啊，好，怎么写呢，我们可以这么样子啊，比如说这个这个地方应该怎么写呢，这么写是吧，比如说它是UL 是吧， UL 下面是不是有 LI 啊，是吧，这个大于号就是指的什么呢，它的子集啊，它的子集 UL 下面有 LI 啊，那么这个 A 标是不是属于 LI 的子集啊，好，那么也再写一个什么呢，再来一个大于号 A， 明白没有，是不是 A 标签呢，是吧，好，那么这个 A 标签的话啊，我可以还可以怎么写呢，比如说我们刚刚写完之后这个标签里面是不是没东西啊，是空的吧，是吧，比如说我刚才写这个是不是标签里面没东西，直接放啊，是这样的，好，我们还可以在标签里面塞入东西，比如说这个 A 标签里面有什么文字的话，那么可以怎么写呢，比如说我写这个花括号啊，花括号之后然后写什么呢，比如说写新闻标题啊，好，我先写的这几个字是吧，好，那么的话这是 UL 下面有 LI， LI 下面有 A， A 里面的标签里面的内容是新闻标题这几个字，明白没有啊，然后的话我们怎么样呢，这三个一起是什么，总共有三条吧，好，总共有三条的话我干什么呢，我就把这三条怎么样呢，用这个括号把它括起来啊，括起来，然后再怎么样再乘以一个三啊，乘以一个三，那么它就这么写的，明白没有，好，复制一下啊，好，那么这个写完之后我按一个 tab 键，是不是这个结构是不是一下子就写好了啊，这个结构一下就写好了啊，这么写的啊，好，这个井号我们可以加上去是吧，好，可以改一下，然后再把它改一下是吗，这个是一是吧，这个是二，好，把这个快捷键放在这里啊，那我就是这么写的啊，好，那么这么写完的话这个东西的话来看一下它的效果是吧，看一下它的效果啊，那么它的效果是怎么样，这几个都可以点的吧，是吧，都可以点的，虽然这个地址我们暂时不能确定啊，那么大概应该这个结构应该是这么写是吧，应该是 LI 包着什么呢，
包着我们的这个标题啊，新闻标题的这个文字啊，这样的话还可以让它什么呢？可以点链接，是不是这样的啊？链接啊，好，这个是什么？无序列表啊。无序列表的话，我们实际开发中用的比较多啊，特别是在这个新闻啊，像这种列表的时候啊，用的比较多啊。那么一般就是这种结构是吧？啊，这种结构好。这个关于什么呢？这个无序列表啊，无序列表。那么无序列表的话，我们在实际开发中还怎么样呢？就是说这个小圆点呢，一般我们怎么样呢？就是不太喜欢这种小圆点啊，而且它在不同浏览器上看的不一样啊。后面我们会说到怎么去掉这个小圆点，然后用我们自己的一些符号来做它的这个小圆点啊。好，那么大概先这样说一下吧啊。好，这个是关于这个无序列表啊，无序列表是用的比较多的啊，在实际开发中用的比较多啊。好，那么同时这个列表呢也是怎么样呢，让我们的什么呢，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搜索引擎也会认识这些列表的这个标签，是这样的。好，好，接着的话我们再来说一下是关于这个什么，就是这个啊定义列表啊。定义列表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类似于这种结构的话就用定义列表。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一个问题然后一个解释，类似这种结构的话就用定义列表啊。比如说这里面写的什么呢啊，前端三大块是吧，比如说第一块是 HTML， 然后下面这个文字对它进行解释的话是什么呢，就是负责页面的结构，是不是这样的啊？好，那么的话 CSS 是负责页面的表现是吧， JavaScript 的话就是负责页面的行为啊，这三大块啊，然后每一块的话都是一个标题和对应的一个解释，是这样的啊。如果说你页面上有这种结构的话，那么建议用这个什么呢，定义列表这种方式来写啊。好，来看一下这个定义列表啊。好，定义列表的话，那么的话我们可以怎么写呢啊，这个是有序列表啊，来写一下，这个是无序是吧，无序列表啊，无序。好，这是无序列表啊，然后是定义列表啊。定义列表的话，那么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啊，定义列表。好，定义列表啊。好，定义列表的话它是什么一个结构呢，大家看一下啊，再来看一下，它是 DL 是吧，这个 DL 标签的话把它所有的什么都包起来吧，把它所有的包起来啊，这是定义一个定义列表的区域啊。然后的话这个是 DT 是不是这样的，就是这个标题是吧，然后 DD 的话是对这个标题的一个解释或者什么呢，阐述或者说明，是不是这样的啊。 DT 和 DD 是怎么样，它是什么并列的吧啊，它是并列的啊。好，这种结构啊，这种结构的话我们可以怎么写呢，那么来写一下它啊。那么的话我们还是用快捷键来告诉大家怎么写啊，快捷键。好，那么的话可以怎么写的，比如说它最外面是一个 DL 吧是吧，最外面是一个 DL 啊， DL 里面然后是下面有什么呢， DT 吧， DT 啊。好，接着还有什么 DD 是不是这样的， DD 和 DT 是什么，它是并列的，是不是这样的，那么你不能这么写吧，这么写就错了吧，是不是这样的，如果是这么写的话是 DD 是被 DT 包在里面的，明白没有啊，不能这么写，那么我们怎么写呢，用这个什么加号啊，这么写啊，加号的话那么就是他们两个是并列的，明白没有是吧啊。好，那然后的话他们两个一起怎么样呢，比如说有三块吧是吧，三块内容是吧啊，三块内容啊，三块内容的话那么我们可以先把它结构先写出来啊，这个用这个括号包起来，然后怎么样乘以一个三，是不是这样的，乘一个三啊。好，这样子，然后按一个 tab 键，是不是可以啊是吧。好，那么这个就是 HTML 是吧，这个就是什么呢， CSS 啊，这个就是什么呢， JavaScript 是吧， JavaScript 啊。好，那么这个是负责页面的结构啊，负责页面的表现啊。好，这个是负责页面的行为是吧，负责页面的行为啊。好，好，那么这个就是定义列表啊。定义列表我们看一下它大概是什么样子是吧，大概是什么样子啊，刷新一下啊。
虽然之后 lambda 它大概是这个样子，看见没有啊？那么一个标题是顶格的，然后这个检视的是什么呢？有什么呢？这个首行收进吧，是不是这样的啊？有首行收进啊，首行收进。好，这是关于这个定义列表啊。那么在部分的地方，我们会用到这个结构啊，用到这个结构。好，这是关于这个三种列表啊，三种列表。好，刚刚我是这么写的，是吧 ？DL， 然后是 DT， 是吧？加号 DD， 然后把它怎么样呢？扣起来乘一个3吧，啊，扣起来乘一个3啊。好，这样子。好，这个就是关于这个列表啊，列表。